起包围特首办。行政长官梁振英朝早八点前到达行政长官办公室，警方架起铁马，唔俾示威者冲出马路。示威人士在宅外面嗌口号，要求梁振英下台，同埋争取政改有公民提名。望民思潮成员通宵在特首办外聚集，朝早他们在特首办的门口挂起横额。警方曾经发出警告，话未经同意在外场展示标语，可能是违反公众卫生及市政条例。美国的数据显示，上一季经济已经恢复增长动力，美元对欧元和日元汇价都。